在吃什么？吃甜点。吃甜点了。那这两甜点要吃的。不要，甜点是什么？这个。这个是什么甜点？蛋糕。蛋糕。你现在想吃哪个啊？好啊。好吃哦。你要拿什么？汤匙哦。这个汤匙太大了，我去拿个小汤匙给你。那你先吃其他，这个玻璃放里面。好吃吗？那你先把这个棉花棒吃完，然后用棍子。